新买的花瓶漂亮吧？漂亮。你赔我花瓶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管，就是你。你怎么能欺负老人呢？奶奶，等我一下。小时候，奶奶常带我到河边洗衣，我在旁边搞水利，捉小鱼小虾米。傍晚屋檐的水滴，颗颗滴在我心里那记忆，像井水般。你花瓶做的那么好看，会有人给你双击关注吗？应该会有吧。山总在我身边，山不停，它总能让我静静的睡去。这个没给你。奶奶，不要了，我们走。